来来来，跳楼大拍卖哈，买到你赢头家输，买一输送一输，穿咧身躯，老公看到你忙输输。小姐来来来，你爱多一输，你甲我讲，我算你较俗的。老板，你可不可以讲国语？你讲台语，我听无啥有呢。小姐，我好像在那个苹果 Live 的网站有看过你呢。我知道，陈乔安。什么陈乔安？陈乔安是 Pretty Thai 的那个哎。不是啊，你今天的衣服嘛 Pretty Thai 啊。是有点。我知道，陈乔恩。不是啦，我是杨资俊。哎呦，管你资俊、乔安还是乔恩啊。我跟你讲，上节目一定要穿新衣服。来来来，我给你介绍，这一件100块，胜利几把的厚啊，这么便宜，昂一个碎啦！来来来，太便宜了吧？可是这还有线头哎，线头豆椒，拜托小姐，拎到都尽量上面有线头啦，来，安尼就好啊，无代志啊啦。不要啦，我看你这好像是不是太便宜，感觉没好货哎。我不要什么便宜没好货啊，又要漂亮又要便宜又要好，老板让你走好啊。你怎么这样子啊？啊，消费者本来就是想要又便宜又好的东西啊，你很奇怪。而且你走什么？你是主持人耶。欢迎收看苹果先房事，我是主持人陈佑黎。赶快啦，还在试穿衣服是不是？我是主持人杨子君。说到这个买衣服啊，大家都知道要捡便宜的买嘛。那买房子也是啊，我当然要挑便宜的买。买房子的时候啊，我们看建案哪一户最便宜，你知道吗？广告户。对，尤其是广告户这种房子，这种总价很高的啊，有时候随便便宜个几%的这种广告户啊，感觉赚到了，价差就很大。对。可是其实这些广告户啊，通常背后好像还有一点点的疑虑，对不对？就好像刚刚那些衣服。太便宜，你就是心里毛毛的，觉得好像是不是好像还差一点点，有什么样的疑虑？那今天呢，我们也请到两位专家来帮我们解析一下这些便宜的广告户里面呢，到底有可能有什么样的疑虑。首先第一位邀请到的专家呢，是《住展》杂志的这个企研室经理何世昌，我们欢迎世昌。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主持人好。世昌，我想问一下，这个广告户的部分啊，就你的经验来看，到底一个社区的广告户会比一般的户别便宜大概多少？那么快就进入正题了，我想说，我们没有让你有喘息的机会啊。我们要直指问题核心啊。因为大家都在期待主持人换衣服，结果观众朋友都把门关上了，结果我们不行了，刚刚的衣服我看不上，脱掉了就是没换。是，好了，回归正题，大概一般户别跟广告户价差大概价差多少？一般来讲，广告户它的价差大概会比一般的户别便宜的10%左右啦，那有的会便宜10%以上。有人会说啊，怎么只有一层？对呀，只有一层不够。你这样想，真的太贪心了。你想一想，房子如果单价50万，它如果卖45万，你如果买个标准三房45平，哇，这个一平便宜5万，这样有多可怕？200多万，我觉得这样有，我很心动。一年都赚不到200多万吧？是啦，是没错，不过。我们要强调的就是广告户的它的价格其实会随着市场来波动啦。以前市场好的时候，广告户它其实是反而有点贵的。对，有点贵怎么说？对，因为那时候市场好嘛，那成交热络，所以说业者那个建案一推出来就卖光了。那其实有很多建商或者代销以代销居多，他们通常会超价卖价，就是说这个广告户他们原本打算卖45万就好了。对，那可是他们后来因为市场好啊，结果他卖到47、48，又超价卖。所以广告户反而还没有要便宜给你，或者只便宜一点点。但是他在同一栋社区里面，其实还是相对低价，只是说他可以卖得比原本还预期的来的贵。那是市场好的时候了。是，但是现在市场差，现在广告户的价格其实都杀很大了，甚至有杀超过20%以下的。那像我们举个例子，像内湖有个案子叫大湖叉叉叉叉叉郎，它的广告户价格竟然是4字头啊，
只要四十字头，那它原价是多少钱？对，它原价要60几万。哇，哇，那真的价差很大，對對對，每一瓶差到应该有二十几了哈。哎、欸，接近，其实它是相当优惠的、嗯。你不管跟同社区比，或者是跟东湖或者是镇内湖来比，它的价格都是相当优惠。毕竟要在内湖买到40几万的房子真的不多。对，對對是，所以买到就是有一点赚到的 feel、嗯。是，所以说广告户的价格，它会看个案的不同。还有销售策略的不同，还有市场的不同，它会有一些波动。例如，又有一种情况，就是像说，建商会把、中高低的楼层价差拉得很大。哦，对，这种的广告户它会特别便宜。嗯哼，那它怎么办呢？它为什么可以把广告户降得这么多？因为它中高楼层它的价格会卖得相对来的贵，拉高一些。对，然后把就它卖得贵嘛，就把广告户少赚的从中高楼层把它补回来。把它回补回来，所以这部分的广告户会特别便宜。所以如果有兴趣对于这种广告户特别便宜的这个我们观众朋友的话，今天一定要特别收看这一集哦。你看刚世昌讲到这么划算的案子，话匣子一打开，对，每一瓶便宜20万这种名字都讲出来了，大家回去可以看一下 VOD， 我们来找一下世昌所说的这个案子哦。那第二位来宾呢，我们邀请到的是知名房产的部落客林小明，小明你好。哎、欸，主持人好，然后大家好，我是林小明。哎、欸，小明，你这个部落格的部分啊，写很多关于房地产的知识嘛。那想请问一下，你大概这个经营房地产部落格大概几年啦、啊？我大概经营了3年左右，3年多了哦。那应该也遇到蛮多这个读者来信来跟你问广告户的问题，有没有？嗯，其实广告户问的人比较少一点点啊，真的吗？比较便宜反而没有人爱？嗯，就像刚刚世昌讲的一样，是广告户不一定便宜啊，不一定便宜。那过去的时间，对，因为建商是拉一个均价在看的，对啊，如果他销售的好，我广告户就会稍微的拉高。啊，销售的不好，我广告户就压低再卖、嗯。所以那可能是你之前景气好的时候，对、啊、大家觉得对广告户没有什么兴趣，嗯、但现在应该景气不太一样。嗯，其实景气好跟不好，其实如果这个建案的位置非常好，广告户又非常的优惠，其实蛮容易吸引投资客、嗯，瞬间就买掉了。哦，所以要也是轮不到我们一般的民众来买、嗯，对，有关系的或者是知道内情呢，先包起来了、嗯。大部分都会先包起来，或者是说，就是跟大家一团购的时候就没了。好，那我们这边，所以小明这边还有蛮多的这种实战经验嘛，告诉大家，除了广告户以外，后面也许还有其他的方法可以用。很优惠的价格，跟广告户差不多的价格，却可以买到一般户，对不对？没错，如果我们可以用一般户的价格买到广告户的话，其实对我们来说非常的划算。是，好，那没关系。等一下呢，两位专家都会帮我们解析这个关于广告户背后的一些疑虑哈。那除此之外呢，我们先房市也会在下一个阶段呢为大家解析。因为现在市场景气比较不好嘛，有好多好多的促销哦，眼花缭乱。到时候呢，我们第二阶段先房市也会一并为你破解。嗯哼，那至于广告户，其实会被列为广告户，通常应该它就是特别的优惠啊。但是呢，有时候反而好像还没有立刻被销售掉。那究竟它里面卖的是什么样子的药呢？接下来就看我们的先房市 VCR 介绍，请看。第一总价当道，不少建案纷纷推出广告户来抢客。广告户多位于低楼层，其中又以4楼最常见。这个案子位在4楼的 A3 户，建商寄出广告优惠，从原本的1848万元降到1780万元，这中间还含有80万元的装潢费。同样的格局和坪数，不同的楼层价格就会有差。像以位在7楼的 A3 户和刚刚4楼的广告户来比，总价就差了178万元。如果对外视野差异不大，又没有对四有忌讳的话，广告户通常是省钱一族的首选。另外，看广告户的时候，也可以和附近的案子多做比较哦。以这个案子来讲，建商在4楼的 B3 户寄出广告优惠，3房含车位1058万元，和同样的格局、同样坪数，但是不同楼层来讲，最高可以差到将近30万元。差不到30万元，好像差异不大。但那间广告户其实是主打单价2字头，以区域行情来讲，算是相当具有竞争力。视野景观是影响价格高低的主因，但如果你只重视价格而不重视景观的话，不妨可以到一些建案挑选对外视野比较差的户别，而且通常这些产品都会被建商列为广告户。
有些案子因为外在环境或地形因素，导致有些户别本身条件较差，若成为广告户，和别户的价差也容易比较大。所谓没有卖不掉的房子，只有卖不掉的价格，对于一些口袋较浅的民众，相对便宜的广告户或许是踏入房地产最好的入门款。只是毕竟房子一住都是数年起跳，购买前一定要实际勘察，看自己能否接受那些造成便宜的小小缺陷。倪浩伦、林坤凯采访报道。所以啊，好像会被列为广告的户别，好像它真的多多少少带有一点瑕疵。对。那想要请问市昌，究竟在一个建案里面，什么样子的条件会让它成为广告户呢？这个其实它的原因有很多啦。嗯、那比如说广告户的类型，我们可以从这个表来看，图表上面就可以看到，是不是？第一种是格局、动距跟景观较差。嗯、其实有一种广告户，它的格局其实不是方整的。它可能是比较畸形的，有尖角那一类的、嗯、那像另外一种是动距，可是在动距这部分来讲，其实在台北市有很多动距都是很差的。对，动距大概多少是叫很差？多差最常被列为广告户的，通常就是你开窗就是对面的窗户。现在台北市还有盖这么密的？当然是很密啊，是可以就是煮饭的时候没有盐的话，可以戒盐的那种镜。对，有可能你开窗是别人的卧室，或者是刚好浴室，可以看到人家洗澡。好刺激哦、喔！这种有我特别爱这种可以看到别人卧。对哈、喔，没错。其实如果对面是人家的浴室，其实也是景观户的一种。景观户。台湾最美的风景是人嘛？是。对。但是这个通常大部分的人比较不爱啦，因为不想跟人家接得那么近。对啊，窗帘永远没办法打开、对，而且居住的时候它会有压迫感。是。对，这个对于精神状况不好的人来讲特别不好，忧郁症特别容易发作。因为现在人真的精神压力很大。对。可是你如果动距大一点，比如说你面向的是几米、二十几米的道路，或者是景观第一排，哇，那个风景很好，哇，那当然就不可能成为广告户。对。对，那第三个景观较差，当然就是你完全没有景观的啦、或者是说，你的景观是面向比较不好的地方，比如说福地，比如我们举个例子，像在桃园有个案子，它因为部分户别面向福地，所以它的价差就开到19.8万，它的广告户开到19.8万。它一般的社区大概卖多少錢？一般旁边的建案大概成交价在25万左右。那个社区它至少成交价都要在22万以上。哇，那将近8折哎。对，没错。可是对有些人他本身就不怕鬼，他觉得人比鬼更可怕，所以面对福地怎么会不好呢？景观很好啊，而且清幽清凉，不会有人不用开冷气，不会有人吵你。没错，像这个，如果你本身比较对于这种宗教信仰没那么重的，其实这种东西是很好的标的，你买了以后不止便宜，而且你也住的。你不要做坏事的话，其实住得心安理得、啊。不要做坏事，哇，对，这个标准有点严苛。是。那其他的嘞？像第二个四楼，像这个二三都是属于低楼层啊。四楼当然是我们华人都比较忌讳“四”这个字嘛，是跟死同音。对，所以四楼通常会被拿来当广告户。可是我个人认为四楼是还 OK 的嘛。真的吗？对啊，四楼。如果没有风水的疑虑，或者是没有迷信上面的、這個，其实这个来讲都比不上这个五嘛，因为五是风水的疑虑是比较大的，四其实只是楼层发音，楼层发音没那么严重。比如说像台湾人很多人信奉基督教，那基督教13是比较不吉祥的数字，可是13也没有人拿来当广告户嘛。13楼蛮高楼的，对啊，13楼都很贵啊。对，那为什么4楼特别便宜？是，只是大家忌讳这个数字而已。对，其实它只是一个迷思啦。那像低楼层，像2、3楼的部分呢？像2、3楼其实也常常被拿来做广告户啦。那第一个原因就是跟前面第一个原因有差，就是景观较差。对，你低楼层根本看不到什么东西。对，而且其实低楼层你面对街道的话，会相对比较吵。对，它其实人来人往的。是，而且楼下讲话你也听得到。对，外面说不定公园有人在打麻将，你半夜都听得到。对，好可怕啊！对，公园打麻将，6点起来跳土风舞那种，或拍手工那种。天哪，完全没有办法好好的睡觉。是。那像比如说你即使面向公园第一排，可是你的低楼层，因为公园第一排就会有树嘛，
那个蚊虫其实相对多啦，其实也有这个原因。还有一个原因就是，你住低楼层，在分摊公共电费这一部分是比较吃亏的。为什么？因为，每一个社区它的电梯是耗电量比较凶的一个东西啦。是。那大家分担公共电费的时候，你平常没坐到电梯，却要付公共电费的钱。哦，这真的做不干关的呀！哇，你今天这样一讲出去，会不会全台湾的二楼现在开始就开始坐那个电梯？可是不能这样讲啊！你当初买的就比别人便宜嘛，起码便宜好几百万。对啊，所以公共电费多付一点，其实也还好。这么想是还 OK 啦。好啦，乐观的想应该是还 OK。那第四点嘞，进中继水箱的部分。这个中继水箱有些地方，有些社区也有中继变。那个机电室啊，可是这种东西只有在超高楼层建筑才有，因为它那个高楼层可能水会压力不够，水压不足的状况，所以才需要中继水箱或者是机电室那一类的。那这一部分的话，其实你如果买大概14、15楼以下的建案，其实不会遇到这个问题。对，如果买超高楼层就要注意了。那怎么注意？其实你只要跟销售人员问说，你可不可以给我平面图？其实平面图都看得出来。如果平面图看不出来，没关系，你可以直接问他啊，直接问他说你的中继水箱到底设在哪里？那这个为什么会变成说临近中继水箱会比较便宜？因为这个真的蛮吵的。那像如果是机电室的话，它其实有些人会介意那个电磁波对，磁场这个电磁波的问题。对，那如果说中继水箱那隔音做得不好，那你卧室又刚好坐在中继水箱的隔墙边，有些拍困的人，真的都欢呢。尤其有些人精神状况比较不好，精神耗弱哦，早上被老板骂，回去又睡不着，哇，天哪，隔天起来就要买水果刀。对啊，万一说那一栋社区，大家突然之间大家一起拉肚子，用水量比较大，那当然是开玩笑的啦。不过这个真的是要注意啦，是蛮重要的一点。那接下来咧，第五点，这是当然是跟路冲，但当然跟风水比较有关。这部分我们可以从风水面来讲，路冲还有壁刀，或者是大家说的拦腰煞，还有天斩煞、反攻煞这一种。都是属于风水上的问题了。那路冲是比较常见的，就是一条马路，刚好你的位置，户别的位置刚好面对马路，被马路冲到。这样不是这个整个动距很好吗？当然是动距很好，可是在风水上不好嘛。是。像那刚才讲的壁刀也是，壁刀像你的窗户打开，刚好是对面的。对面建筑的尖角，或者是有另外一种是天斩煞，就是两栋，就像我打个比方好了，我是一栋建筑，那小明也是一栋建筑，不同建筑啊，我们中间有个缝隙，那这个就好像一个天刀这样砍下来哦，如果说我的户别打开刚好是面对这个缝隙，面对这个缝隙，有些人说这个会。也会有血光之灾啊，好像容易生病，对，就是有很多很多这种风水的问题。那如果是笃信风水的人啊，他就比较不在意，会比较在意这个，会比较介意这种瑕疵啊。那建商就会把这种户别拿出来卖，因为平常就比较不好卖，他就会把它当成广告户来卖。像位于车道入口上方，这个当然就是吵杂，真的很吵，你每天听到然后铁卷门，开起来又放下去，开起来又放下去，就好像有人楼下刚好是 7-Eleven， 就每天听着叮咚叮咚，真的蛮可怕的。但是有一点要注意哦，你买的户别哈，除了广告户会在自己社区的车道正上方，有可能当成广告户以外，你也有可能面对的是隔壁社区的车道。对，那也是就是他开出来的时候，你如果正对他的话，也是会受到影响。是，所以这个都要注意一下。即使说你不是在自己社区车道的正上方，你也要注意是不是隔壁社区车道的正上方。对。那第六点是第六个食品屋，其实食品屋就是一般新成屋，它会做成样，就是做成一个样品，有装潢，让客户看了。对。那食品屋它其实是有限制，它要在什么情况下会变成广告屋，就是在建案销售快结束的时候。因为在前期，在初期建案销售的初期还有中期，它不太会被拿来当成广告屋，
因为他如果把广告户卖掉，他又要装潢一个。对、哦，而且屋主如果买了食品屋之后，不行，你们就不可以再踏到我这个地方来。对，所以在建案销售后期的时候，其实这是可以考虑的。因为他已经装潢好了嘛。不过重点就是这个装潢好的那个居家设计要跟你自己的居住习惯喜欢了就要对 对, 對要符合，对、哦、才是真的省钱。没错、欸。那小明，我特别想请教一下。这么多个种类里面，这六点广告户类型，你最不能接受哪一个？其实这六点我都比较没办法接受啦。真的吗？这六点你都不行？因为我们自己要住的话，其实都要考虑到很多的方向。对。那我们要考虑到，哎、欸，我们今天自住，我们也会换房子。对。那我们投资自产。对。那我们要获利了结嘛？对、欸。那我们想要考虑到下一手的心情。下一手如果没办法接受这些险恶设施或者是问题点的话，那我们就是也卖不掉。那你最不能接受的是哪一个？比起来的话，比起来是车道上方的二楼最危险的哦。对，车道上方为什么？你也是。其实这样我要举个例子，就是我朋友买到刚好车道上方二楼的问题。你知道吗？他当初那一个建案。大概一坪17万，对，车道上方二楼在促销，你知道买多少？买15到16万左右，那好像也没有便宜到非常，便宜1万多啊，哦，对了，也是差不多一坪15000啊，15000的话，40坪就差60万嘞，那也总价差了60万，一台国产车，对，一台国产车，对，可是他摆了3年还是卖不掉，是价钱开太高的关系吗？不是啊。因为同社区的好不好卖啊？同社区随着房市一直拉升，对，那其他的户别，他楼上的5到10楼，其实很快就卖掉了，可能现在没盖完就销售一空，是，或者转手出去，对。可是今天我朋友买到那一间车道上方二楼，就刚刚市场讲的，那个市场刚刚讲的。他的那个铁门会滴滴滴的叫，然后车道每天如果200户，每天就有来200户的车子来来回回。对，他开多少钱呢？重点是，他开多少钱？其实他想比现在行情还低个1.5万，15000左右。可是怎么卖也是卖不掉。所以真的如果有瑕疵，或者是说有一些这种我们刚刚提到的这种缺陷。这个第五点算是比较大家比较不能接受，对不对？在你眼里面看起来，如果以我的眼里是车道上方二楼是尽量不要去碰。所以长期自产的人也是这些，也是因为长期自产就是要买便宜的嘛，买起来放。其实长期自产我比较建议说，你去买一般的栋别楼层，然后买到刚好广告户的价格。对。好。那听说啊，在这种广告户的类别里面啊，通常价格都是最低的。现在是真的有办法捡到这样的便宜吗？广告户还是可以再杀价的。人家说不二价，可是我朋友还是照杀。是，所以市场那个，我们有听说到，就是社区里面最低价就是广告户。有此一说，你觉得是真的吗？当然是，通常来讲是真的，没错。所以我们这个社区的底价就是广告户咯。可是也不能这样讲，因为底价是通常都是代销他跟建商签约一个拉的一个平均价格。对。当然有些时候啦，有因为建案好几千个，当然会有某些建案它的底价刚好是跟广告户同价。可是基本上来讲，底价是代销的生命线啦，他不可能轻易把底价透露出来啦。对，大部分情况下，底价跟广告户的价格单价其实没什么比密切的关联。那这样子，我们到底是不是该买广告户呢？因为其实这个广告户好像又没有特别便宜，然后又有那么多瑕疵。其实不会啦，其实你只要现在去市面上找广告户都特别便宜，因为广告户哦，他刚才我们讲。通常比一般的户别平均低个一层，可是它会随着市场波动来调降它的价格。像现在市场比较差，所以广告户就杀得特别多。所以其实你只要在，因为现在市场真的不好了，你其实可以装样子啊，去跟现场杀一下。我想大部分业者想要卖掉，都是愿意卖的啦。